看一下 MRC 对阵吉亚的第二局下半场，这把的话发财是一个金身红夫人，那就意图比较明显了，这把的话是要奔着这个空军去的，因为这个金身红夫人的话他的击倒确实会很快，一个镜子然后金身顶掉的话差不多40多秒就有可能击倒这个空军，但我个人感觉红夫人他就是因为发财有一手很强的爱哭鬼，我觉得这张地图他掏爱哭鬼的赢面会更大，当然这个只是我个人的分析和判断，我们来看一下这把他的一个红夫人到底能打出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啊。因为红夫人抓律师其实没那么好抓的，这个律师根本不会给你机会，那么这边的话抓病患或者抓野人不太现实吧，骗你上个猪，我野人上个猪就上个猪了，你板子踹了大不了我上个猪，或者我野人吃一刀再上猪都行，抬镜子找小迪老师不太切实际啊。这个律师是不太好去碰的，律师所在的点还是很有机会能绕起来的，这边兜了一圈，因为有律师的存在，所以穷者这边是全程能够知晓红夫人的一个走向的，以至于这边发财想要去针对一个点打都没有那么容易。哎，这边交枪金身，这刀打中，然后下一个镜子带走1分20秒左右的击倒，这个击倒你说快不快呢？不快，但是绝对不慢。为什么？因为穷者前期他们的密码机是有所停滞的，他们的密码机慢啊。穷者这边律师前面在拉点，空军在拉点，这边的话因为你金身交掉了，野人这边过来打一波切过来，转进转不到，有带戏谑吗？有带戏弄吗？躲掉，漂亮。那这样的话牵起来，这一波打完呢，说实话红夫人是立于一个不败之地，但是红夫人想要赢这套阵容啊，它的难点在哪里啊？它的难点在于当这边空军挂飞以后，红夫人其实并没有办法快速的去续上他的一个第二人上挂的一个节奏的，就你这把红夫人要赢他得穷者失误。哎，这边追双倒，追双倒，大哥你这没镜子呀，15秒以后镜子 CD 好，你这空军都上船了，这波双倒搏命结束追的稍微的有点硬，稍微的有点硬，这边等翻，翻完以后再往下翻，再抬进，这手镜子不能失误啊。红夫人是容错率，哎完了炸裂，红夫人的容错率是很低的，他们漂亮，漂亮啊！这波击倒，但是野人这一轮的话，空军也拖出了野人的自起。你这边镜子 CD 又没好，对不对？你也不能把这野人给抬了，他们还能再来救一波空军。这空军手里面还有个飞轮呢。这里的话，野人上猪似乎想要再来打一波吧。密码机的话其实是远远不够的，所以这个空军想要保护还没那么容易。穷者这边似乎好像不打算再来救这个空军了，因为看样子他们选择往三人开门战去打了，可能觉得想再来打的话呢，因为空军只有一个飞轮，只有一个飞轮也拖不到密码机点亮的一刻，这样的话野人是个交自起，但这个野人交自起远程，哎，偷偷的偷袭进，咔嚓咔嚓，卡住了，这个镜子如果能打到的话，这野人就没打到，打到很舒服啊，打到野人在一个天涯海角还交了自己起不来，红夫人就可以放开双手，现在没有用了，现在这红夫人只能切船了，你要控场要赢这把红夫人必须切船，不切船走过去，
切传了，切传的话外面两个人都是满状态，追一刀有了，哎，飞轮，这边镜子没打到，这也是就是我刚刚给大家讲到的，就虽然说咔嚓没咔嚓到什么的，但是我只是看着这个对吧局势给大家分析配个音而已，并没有什么其他的意思。但是你们要注意我的分析，我上来给大家讲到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就是当红夫人挂飞空军以后，她要赢，她要快速的去起第二个人的上挂节奏，甚至还得压密码机。但是这个对于红夫人来讲是比较难的，特别是在打四黑的时候，你们看这局是不是这样子，就他在挂飞以后，他这波节奏但凡起不来，红夫人他就赢不了，对不对？这个分析的是不是很有道理？这里机子慢慢的在修，野人那边已经管不到了吧，这手再去传野人恐怕也不太能行了。其实这个时候对于发财哥来讲，他需要去找野人的，其实他可以走过去找野人，然后快速击倒野人以后再传回来，因为这个野人是个明面上交字起，而你不去传这个野人的话呢，野人那边贴门你传送过去，这野人能骑猪，可能处理掉就处理起来就比较麻烦了。机子是已经压好了，小迪老师这边无所顾忌啊，地窖在这里打一刀，机子看怎么说，这把是两边点门，有点难啊，有点难呀、啊、现在发财哥这边肯定是什么技能都不教的，就是平地跟嘛，平地起刀嘛。求生者这边的话，律师是捡起了一个护臂，那这样的话开门战律师也有一定的自保能力，再加上这个地形红夫人的一个镜子不太好交，甚至有可能出现不能出现个三跑吧，这不能出现个三跑吧，这律师现在有点强啊，飞轮护臂啊，哎，抬镜子了，一个护臂先跳，飞轮一刀没打中，切过来，东西都已经交完了，但是门也已经一个点开了，再往前冲，律师移速快啊，律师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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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跑了，哦、有飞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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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我咋给了，哎，差点下班了。